涉那时候涉及好几个案件，还有一件在桃园亚特兰大学生，一个研究所的时候学生在那个实验室做制作毒品的，那个也是他指使的，那一件也是他指使的。哦，所以那个时候进去的话，大概就是鲁人的鼠跟毒。那时候抓他的时候是鲁人的鼠、枪炮，还有制毒，还有那一件那个开车叫人顶替那一件。所以您跟他交手几次？我是那时候我是我刚当分队长没有多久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他什么枪啊，也就第一次就跟他交，只有第一次跟他交手。他可以算是很凶狠吧？凶，算蛮凶，蛮凶，也有强悍的。